Welcome to iFeature TV， 我是 Caleb， 我是 Daniel。 今天我们做一个全面的腹肌动作， Let's go。 首先将身体平放在地下，然后双脚屈曲，用一个适合自己的健身球高举过头，然后做 sit up 的动作。当你去到最高位的时候，将健身球放向身体的一面，维持一下。每次完成健身动作都需要拉筋去放松肌肉，这样才可以达至完美的健身效果的。牛蒡除了可以帮我们促进血液循环和新陈代谢之外，它所含的膳食纤维还可以帮我们调整肠道功效，有助排毒和消除便秘。以上是由 Sports Girl Kimberly 提提大家小 tips。